要讲到有关那 HTML 是什么了。那这个是最基本的，也就是如果你今天要爬资料的话，回去的话，如果你对 HTML 语言不熟的话，恐怕就是把这边可能要把它爬完。OK， 里面的话哪一些相关重点哈，可能都还要有一定的了解。OK， 那另外的话，除了这些之外的话，可能还要了解另外一个东西，因为也是网页里面很重要的组成的一个要素哦，就是所谓的那个 CSS。 所以哦，如果 HTML 假设你看完之后的话，我是建议哦，可以把那个像 CSS 也可以了解一下。那当然如果还有时间的话，其实我觉得这上面的资料还蛮完整的，等于就是一本什么电子书了啦哦。你如果不想要额外花钱的话，那上面其实就已经有不错的资料。那这些的话呢，基本上哦，就尽量稍微了解一下。那什么叫 CSS？ 那实际上哦，简单讲就是一个样式啦。也就是说，我们今天哦要制定一个共通的样式，每个地方都要长一样的话，那你可以定义一个 CSS。那这样的话，以后每个地方，比如说每一段都要长一样的，或者每个标题都要长一样，那你不用说每个地方重新再设定一个样式，你就设定一个 CSS 样式的一个 style。哦，那如果很多的样式表档啊，然后呢就把它设定上去，那以后每个都长得一样，甚至呢每个网页哈，里面的标题一哦，假设都要长一样，那你可以套用同一个样式表档，这样的话呢每个都长一样，也就是说你要让哈网页有个共通的特性，有没有？有点像那个布景主题之类的，哦，应该有那种概念吧，不然的话，这个地方就没有统一的样式。那基本上它长得类似像这样，就是说你可以在这个地方设定一个 P， 里面给它一个样式哦。那一般的话可以是一个档，或者是说你也可以在 HTML 里面，两种方法都可以。你可以独立一个点 CSS 的档，或者把它放在 HTML 都可以哈。那如果说你要连接的话，一般都会用把那个 CSS 样式档把它引进来哈。所以你如果看到像这样一行叙述的话，就不要觉得很奇怪，因为它是引用那个外部的 CSS 的档哦。OK， 啊，如果不引用的话，你可以把 CSS 写在 HTML。不过大部分呢，看到应该都会把它另外独立成一个 CSS 的档的比较多。OK 哈，那其他相关的东西啦，我就不细讲。也许请各位回去的话，有时间再稍微了解。那这边有个 Selector 有没有 ？Selector 就有点类似像我们在 Beautiful Soup 里面有个方法叫 Select，Select 是针对 Selector 有没有去做选取我们要的东西啦，所以其实那跟那个 Find All 蛮像的，因为 Select 之后的话回来也是会是一个串列，所以我觉得两个方法哦同质性还蛮高的，所以我目前像之前那个 Johnson 有问那个为什么不讲 Select， 因为其实我发现跟 Find All 蛮像的。而且基本上，Select 做到的功能跟 Find All 差不多，所以呢，基本上如果差不多的话，那当然就没有意义哈，就多学一个方法，我是觉得啦。不过它总会有存在的必要性哦，所以哈，待会也许会跟各位介绍了。反正 Beautiful Soup 哈，不外乎就是最重要三个方法 ，Find 找其中一个范围有没有？然后 Find All 的话是找全部的标签啊，应该是全部的标签。那 select 的话是针对什么？针对你的 selector 啊，可能是它可以是什么？可以是一个那个 HTML 标签，那也可以是 CSS。OK， 啊，那怎么操作哦？恐怕呢，我们后面还会有一些例子让大家了解啦。因为你这些都了解的话，我想以后啊也没有说抓不到那个爬不到那个网页的道理了，因为基本上网页就是这个构成嘛，它怎么变呢？也不可能变到哪个地方去，里面一定会有 HTML， 一定会有 CSS 哦，大概是这样子。那只是说那个这个细节部分哦，我就不细讲，但是我可以给各位一个方向，然后你们回去有时间哦，自己再把它补强一下。我觉得这个网站呢，其实写的已经算还蛮清楚的，甚至比自己去买书哦，我觉得好像也顶多是这样子而已啦。那再不然的话，你们下课有时间哈，可以走几步路哈，到那个隔壁街的天龙书局，对对对，真的啊，全台湾不没有，这没有业配哈，不过欢迎那个天龙书局来跟我业配，没有开玩笑
不过我是真的还蛮怕像这种好的书局哦，哪一天突然倒掉了，那真的是，那现在真的经营书局哦，真的很难呢。因为你说真的，现在很越来越少人愿意去买书了啦。可是它的店出啦，它的相关成本还是这么高哦。那如果哪一天没有，就这样连看书的地方都没有，真是蛮可惜的哦。因为我其实回想起来，年轻时候花最多时间不就是泡图书馆，不就泡那个书局？尤其像前一阵那个成品啊，敦南成品关掉，我觉得就感觉好像有一点哈、哦，慢慢是不是自己的年代慢慢要过去的感觉？哦，因为那个本来就象征，就是说我们的那个年代的一个算是什么共通的回忆嘛。只要如果没有的话，那以后我们啊，像他虽然说那个信义成品也是24小时，可是就感觉不一样了。OK 哈、哦、啊，对对，他们现在就是变成说，他那个只是幌子。然后让你啊，其实你要去书店之前，你一定要经过百货公司，而且你要绕来绕去啊。就西门成品就这样子，我每次要去西门成品的时候，我一定要经过，我要把所有百货公司都走一遍，我才能看到我要看的书啦。OK， 但是你说这样也没有不对啦，因为毕竟要经营书局真的太困难了。说真的，你要靠开书店赚钱哦，应该是还蛮困难的一件事情。所以那个时候，那个成品哈、哦，成品书局那个他创办的那个叫吴清源嘛，对哈、哦，跟我差一个字哈、哦。然后呢，他就说很感谢一个人呐、啊，因为在他开成品的时候哈、啊，他说那时候其实就差一点，成品差一点撑不下去，因为这不太赚钱。后来就是他有一个朋友啊，不知道各位知道那个和硕的那个董事长。和硕啊，董事长，和硕哦，叫什么童子贤嘛，对对，他就童子贤跟他说哦，没关系，你就继续开，你不要担心钱的问题，哇，好霸气，真好哦，如果这种朋友的话，一定要多交几个，真好，对不对？哎，就是因为这样子关系哦，所以他就一直撑到现在，哇，不得了。其实也算是台湾一个特色的、啊、可以书局、啊欸、可以让你书随便看，而且你可以拿着书地板上可以坐下来一直看，那晚上睡不着觉，像我说晚上就在那边泡到真的凌晨了，然后实际上很累了再回去再睡觉、啊、感觉还蛮好的，没有人吵，然后很多书都开放的，杂志好像大部分都有打开让你可以看、哦、OK， 那现在也比较长没有，后来现在比较常跑那个什么南港那个鸟屋书店，对吧？鸟屋书店那边也蛮好，就是它有那个座位，那你可以拿书去那边，它还有跟那个什么，路易莎，它可以在那边买个饮料，吃个东西，然后可以拿书在那边看，就看一整天的。但是可以去那个中山捷运站，它那个地下街一直连到。有那边我去，那边我知道，只要有书的地方我都知道。那我也常去，只是那边没有那种可以坐很久的。那个南港那边最大的缺点是因为太好坐了，所以很多人一坐呢就不起来了，所以还要抢位置。每一次我们去的时候都是要抢位置。像有一次的话多，而且随时要看，去一定没位置，然后你又要观察到底哪一桌人即将要走。那有一次我跟我太太嘛分工合作。我就看，哎、欸，那一桌快啊！我太太赶快冲去，马上另外一组客人呢，也同时跟我们抵达。哦 ，OK， 所以还要抢抢看谁比较早哈、哦。OK， 所以这边的话呢，哈 ，CSS 部分的话，这我想就大概自己至少要了解一下这些东西哈、哦，包含就是怎么样建一个 CSS 啊、哦，针对这个 P 段落部分呢，你可以建一个样式。那也就是以后呢，你假设套用这个 CSS， 那这个段落就会套用下面的这种样式啊，包含 color 字就会变红色，那宽度的话呢，它就会变成什么？那个段落的宽度就变500个 pixel， 500个像素。那 bold 的话呢，有没有？这个 bold 就是它的什么框线，那就会是一个 pixel， 有没有 ？OK， 所以这边大家有一些相关的了哈、哦，那请各位自行再稍微了解一下哦。
那其他的话还有哪一些哈？当然，这个延伸性还蛮多。我发现它旁边还有一堆像 JavaScript 啊，如果你对于 Java 不太熟的话，或者是说你将来要发布自己的网站，比如你要架设网站，我建议如果你没有架设网站经验的同学，也不妨哈，可以试试看。至少了哈，不管怎么样哈，在网络的世界里面，至少要有你的一席之地。如果你在网络上没有办法被找到的话， 基本上哈，你就是没有办法被看到。OK 哈，所以尽可能的，你有什么地方哈可以让别人被看到？当然 YouTube 也可以啊 ，YouTube 也是一个影片的一个算是网站 ，OK 哈，或者像什么部落格啦，但现在慢慢推流行，不过它也是一个方式哦。然后另外的话呢，相关 Web 的相关的说明哦。 这部分请各位自己在，因为我们课程里面哦，大概顶多是点到为止，因为这没办法细讲哦。那其他的话，还有我之前跟各位介绍到的那个 W3 School， 那这个当然虽然是山寨版哦，不过我感觉它有个好处是至少它虽然简体字啦，可是至少比你直接看英文哦会比较亲切一点点。不过如果你英文能力好的话，我是建议你可以直接去看那个 W3 School。 哦，那这里面有哪些比较 OK 的？你可以看 HTML 哦。那这边当然有一个什么呢？参考手册有没有？包含所有的标签的名称，这边都有。所以以后呢，如果你想找说，哎，哪个标签是什么意思？有没有？这边通通有。甚至你可以把它怎么样？最好你可以把它自己列印下来哦，贴在墙壁上哦，每天至少每一个标签都要知道什么意思哦。那以后你就知道说，哦，这些就是 HTML 组成的要素。 所以以后如果你要抓的话，那你就抓这些标签就对了。OK， 特别注意哦，每个都很重要啊。里面它当然有超连接，如果你不太清楚的话，你可以再点选这个里面的超连接，自行去观看一下。比如出题，它出题里面也有，有没有？怎么？而且相关的东西，甚至如果你这些全部看完了，有没有？看完之后呢，你可以回到上一层，它这边有一个什么开始测验，它会出20道题给你。 有没有开始？现在就开始测验，然后呢，每一道题1分钟，总共20分钟，最后他会怎么样？还帮你做那个什么了？哎，甚至帮你马上线上评分哦。有没有第一题？这答案是什么？好，第一个好，答对。下一题，这是什么呢？谁制定的呢？当然不可能啊，微软。要微软制定的话。 那变成网络了，就变微软的天下了。Netscape 也是公司，所以一定不会是一家公司，一定会是一个第三方的单位，所以它是一定是一个联盟，有没有 W3C 啦，OK， 然后拿一个最大标题，标题有没有 H 吧 ？H1 到 H4 有没有？那之前用过嘛？最大的就是什么 H1。 这是标题哦 ，OK 哦，下一题，哪个可以折行？折行哦，我刚刚有讲过哦，折行哦，刚刚 P 是段落对不对？我刚刚有补充了没有？哪一个？对 B 啊，哎，答对了 ，OK， 以此类推啦，我就不做了，反正这边的话还蛮好玩的，我觉得它做完之后它还有一个题目让你去练习哦，要记得哦，你全部看完之后来练习哦，一定要拿到。 满分的话，才算是你学会了。OK， 细节部分的话，我就不赘述了。其他我觉得这些东西也还蛮可以延伸的，而且 CSS 里面也有，而且 CSS 测验，回去的话呢，请各位自行针对这部分呢再去加强一下，这样的话呢，确保你真的是了解所有的那个 HTML 的这些相关的知识，OK， 那再来的话呢， 我们就要继续来看哦，就是爬虫的基础啦，因为之前我们主要是针对实际上的网页去做练习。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是针对这个，所以等一下请各位试试看，第二页里面的范例一，那范例一的话呢，我们这个直接拿这段程式好了，我直接把它贴到这边来了。 那各位可以看到哈，如果你将来要练习啊，如果你对于那个爬虫不太熟哦，那我们就不要直接去抓
那个网页啊，我们直接就把那个网页有没有直接贴过来好了。所以哦，以后如果你要练习的话，中间这一段有没有，你可以直接拿什么，拿那个像刚刚跟各位讲的这个这些网站啊，像这个网站里面呢，它也有那个 HTML 的相关的这个练习啊。那里面的话，它就有这一段嘛。你其实甚至可以把这一段直接贴过来，啊，贴到哪里呢？比如说，你可以把它贴到这个 HTML 等于，然后后面你会发现哦，三个双引号的中间。那意思就是说，你贴上之后啊，假如里面呢会有一些符号的，比如说像什么呢？像那个双引号啊，或者是一些特殊字元啊，它都会不。就是说呢，都不需要再加反斜线的，所以特别注意哦，如果你不管说里面是放什么，反正前三个后三个双引号的话，那意思就是说我现在贴的东西哦，不管贴什么，反正它就是一个文字就对了，啊，当然你如果说不加三个双引号的话，直接贴会造成就里面如果有一些脱译字元，比如说像那个双引号，那前面讲过，你一定要用再加一个什么反斜线嘛，对不对哈？啊，如果你不想要那么麻烦，你就直接这样贴的话，哦，啊，可以直接什么前后都加三个双引号就可以了。那比如说呢，哈，我们以这一题的例子来看嘛，那当然呢，这个地方哈，我们主要还是利用那个 Beautiful Soup 里面的一个所谓的方法哈，里面的话呢，比如说用 find 跟 find all。那假如说我今天的需求这样，我今天希望抓这一段。那实际上这一段呢，就是网页上面的那个原始码。如果我今天希望抓什么，这边有三段，有没有三个段落，一个是 Hello World 1，一个 Hello World 2，一个 Hello World 3。那如果说我今天哈，假设我今天用 Find 的话，那我刚刚有讲过，如果我现在 Find 哈，那 Find 那个 Text 的话，那你会发现呢，直接执行哈，它会得到什么呢？这个如果 Find 的话，那应该会去 Find 到一个 P。不过呢，因为我不是 find all 啊，所以你会发现它只会找到第几个？第一个。哎，那如果今天我希望啊，请各位变化一下，我希望呢，请你帮我找到第三个的话，这边要秀出什么 ？Hello World 3的话，这该怎么做？哎，试试看好了哦。把画面呢再还给各位一下哈。啊，另外还有就是说，我今天如果不是要抓那个什么，不是要抓那个 P， 我要抓 title。Title 里面的话，比如说我要抓让它显示 Hello 的话，哎，我要怎么把 Hello 抓过来？啊，诸如此类的啦，啊，请各位试试看哦。啊，比如我要抓 Hello World 3，哎，那再来的话，我希望把 Hello World 1、2、3全部抓过来，哎，怎么做？哦，试试看哦。